小十岁张怡倩，我是足球国小十二岁黄伟哲。我们今天要讲的是蛇尾争权。从前有一条蛇，生活在山中茂盛的草丛里，行走如飞，甚是自在，不幸得很。这样自由自在的生活，遭到蛇尾的不满。有一天，蛇尾对蛇头埋怨：“这真是太不公平了！你要动就去动，要吸就去吸，随心所欲，要什么说什么，从未跟我商量。”而我却像奴隶一样跟在你后面走，这有什么办法啊？蛇头不认同地说道：“谁叫你是蛇尾？没有眼睛可以看前景，没有耳朵可以分辨危险，没有脑子可以做出决定。我可不是为了自己，反而是为了你的利益才引导你的。”蛇头觉得蛇尾无理取闹，心里也有点火了，但是为了避免冲突，还是试着对蛇尾说：“老弟啊，我们多年形影不离的相处在一起，我总是领头在平安的路上，使你一直安全无虞，没有受到什么不幸的灾难和生命危险，你应该感谢我才对，反而无理取闹了呢？”“谁跟你无理取闹？”蛇尾更火了。所有独裁及压迫者总是借口为别人的利益着想而行专制之死啊！阻在前面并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啊！蛇头见蛇尾完全不讲理，于是无奈地说：“好了，你究竟想怎样？”“我不管这些，我要走在前面。”蛇尾直接了当地说出自己的本意，定是要实现自己的想法。蛇头无可奈何地叹息说：“看来你什么颠倒的事都做得出来嘛，还能说什么？有你吧，就让你试试看代替我的角色。”蛇头气得不再讲话了，闭上眼睛听任蛇尾摆布。蛇尾现在领头了，他趾高气扬地出发，可是因为他没有眼睛，看不到目的地和前面的路，只能漫无目标地在路上乱闯了。首先，他经过了一棵大树，却不知躲避啊。接着，他穿过一座黑漆漆的山洞，好可怕！哎呀，这什么啊？好恐怖啊！最后，他们撞上铺满荆棘的蜘蛛网。哎呀！结果全身遍体鳞伤啊！啊，好痛！这到底是什么啊？最后遇上一个火坑很在他前面时，看不见的他而是一步步朝着面前的灾难前进，结果跌进了火坑。蛇头在绝境中想隐身而出，可惜为时已晚啊。当时可怜的蛇尾快要被烧死的时候，才反悔地说：“我没有眼睛，怎么走在前面呢？真是自害害人啊！”